今天将是我们家族有史以来聚的最齐的一次。我爷爷奶奶他们有五个孩子，两个儿子，三个女儿，然后呢都各自已经当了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了。所以说想聚在一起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前几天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不是这个买回来就是那个买回来，所以今年真的很难得。今晚我爸安排大伙一块到我们这边来聚个餐。嗯他不要啊。这次啊全部集齐大大小小数十个人了。今天这么热闹，我爷爷奶才是真正的主角。你跟着去哈。哎，对啊，我今天安排的饭馆离咱这很近的，你爷爷奶奶肯定要去。只要不用坐车那没事。后面一会儿人到齐哦，这屋子都坐不下了。这特殊的日子，你看我老爸穿貂，你再看我老妈这个耳环，哎呦喂，这个是大钻呢、哎！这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真的，真的啊！一明珠，这地摊一对买几百啊？这个我好像前天给他买了，花了2.5买的。这是一明珠吗？不能说这么不值钱的。这不哪一年给他买一套，又送了两个，不是好看吗？好看吗？哎、挺好看，我都挂不住这么重的。开始了，农村的电影院。你这两人怎么做？有的朝这边，有的朝这边。那爷爷奶奶坐中间啊，啊儿女为四边啦、啊，这不挺好的？这样挺好啊。哦，要把你爷爷奶奶保护住。他姑第一个到了。嗯，到了。带着表哥参观一下房子，都聚齐了，三个姑，还有人没来。我爸着急说要放铁给你吗？那是不是我昨天没有提前给你们请铁，你们都不来了啊？缺了个大姑上，大姑车子坐不下，等一会儿睡。都睡着了。完蛋了，这一个屋子都装不下了。是啊，来商量一下，咱们是喝小麦果汁还是大麦果汁？首选就选大麦，高粱果汁也可以。现在开始安排一下，在这边来拍一张全家福，安排一下看怎么站怎么坐。我想是爷爷奶奶坐在中间，坐在前面坐一块。来照相喽！哇，最小的牵了两个大的。儿女先跟老爸坐一排，就差你了。哎，对。准备好了啊！来了，刚刚都看见了。二一，茄子。给我们不要动这个。好了，可以回家了，不用吃饭了，你们都可以回家了。走了，出发。走吧，走吧。走了，吃饭去喽。我感觉咱们这大部队走在马路上都会堵车。不知道还有我们去拜年的呢。难得这个楼梯里这么多人，不知道能坐得下不？这车能坐不下吗？开玩笑，这车装几个都可以啊！直接开了这么一个厢式小货车。奶奶上骑吊车给他载过去，要不然奶奶会晕车。看到没有？带你下馆子去吃大餐。我还想着开车，结果都是走路啊。很近，那叫你姑姑阿姨。是啊，这是大表姐啊，我们已经5年没有见过了。从我们结婚那年见过一次之后，然后她就一直没有回来，要么就是我们没有回来。后面的部队跟上啊！掉队了，掉队了。你们有这样吗？有，管够。有啊。想吃多少就多少。到了，到了，就这边这个土菜馆。这边这桌一会儿是要喝酒的，不喝酒的坐外面，已经开始上菜了。今天不醉不归啊！你们来迟了，来迟了。快坐，快坐。来，共同举杯啊！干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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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杯。咱们一起干个杯吧，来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今年是最难得的大团聚了，大团聚。干杯！你要干完哦，妈妈随意，你要干完哦。来，干。好。你的老婆我随意，你干了。妈妈，来。咱俩一块儿敬一下，搞成跟结婚似的。来来来，我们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说干咱必须得干。你好意思吗？喝的饮料跟人家干。新年快乐。妹妹，你不要喝多了，妹妹。哈哈哈哈哈。还是妹妹比较厉害哦。干杯。以汤会友。哎呦，用的真快啊！要喝完就要上节了，你看。妈妈，你是家贝贝。妈妈说没人催你哦。多碰杯，常见面，脸喝的这么红啊！有点你们抓昂啊！俺们给你俺欢喜啊！你喝的啥呀？
高粱果汁是吧？高粱果汁。干了啊。就这么随意啊？第四杯哦。我都干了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人家姐夫都干了，看到没有？不是姐夫，他喝的红的呀。一样的呀、啊。哦，对都是都是果汁。对，有这个点，有这个点。那么能干醉哦！我也半杯。对，干那个，新年好！呀，这河南姐夫总算又学会了一些闽南语。超市里面学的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，当当当当当。A 是把河南女婿带成闽南女婿了。这叫入乡随俗。你咋没有跟人家红酒也干一杯吗？我喝的都是果汁啊，它是葡萄汁啊。我看不起你哦。百香果汁啊。咱们也还是满上。还没赶快敬你婆婆一个，她都有点喝醉了，敬不上。不能干，干了就醉了怎么办？儿媳妇背你吗？我背不动。儿媳妇不能说不行。你才不能说不行，我可以。来来来来来，老公，你输了。准备都要散了，吃饱喝足了吗？吃撑了。现在准备是要兜着走。打包回去够你吃好几天的，我天！不能浪费粮食，今天我们都已经喝嗨了，三个人话贼多。我这啥能还再喝半瓶红酒？摸鸡摸鸡！这个状态绝对是醉了，喝醉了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你看啊、哦，这是这黄线啊，有点颠了。哪有？有八字形。醉真的醉了就要这样。是吧，这个像个螃蟹。你走一下，你走一下。你看比他还直。直吗？直。没醉，没醉。直。哎呀，你不。哎呀，我才两杯。高兴吧今天？肯定高兴啊。二饼醉了。二饼醉。就你二姐夫给醉了，其他人都没醉。他喝了六杯白酒了。哎呦。那骗一个。哇。好高兴啊，有没有酒味？哎，敬你一个好不好？哎，臭臭。哎，臭臭。蛮臭。你香不香？像今天这种机会真的很难得啊，所以你很高兴哦。我肯定高兴，脸都红红的。不是猴子脸，你是猴子屁股好不好？我是猴子小屁股，我是猴子小屁股啊！王毅哦，来王毅哦，我再给你转账，日本人下去了是吧？太天上啊，臭闻闻哦！是呀，我爷爷的腿都没合。杀鸡搞塞子，王六零酒嘴不？我醉呀，麻利么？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吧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来来，挥一个，他也是喝嗨了。啊，你们两个挥一个。这个人得漂亮。你挥一个。